OK， 走了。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天亮了耶！六点天亮，开心，开心。人分享的去寻找。另外，今天赶快冰冰冰冰把它弄完啦、啊。过来，杨佑明早，徐志明早，好，这边一个一个来讲话哦，看一下，阿志早，国龙早，哎呦，红豆早安呐、啊，哎呦，你有个早安，红豆上来了，开令早，好大收获，我来看下你啊，老舅你好，苏明你好，姐。就行了喽，帮龙的喽，明阳早安。等一下我要看那个家福早、智顺早，摩托车不用收费啊。对啊，杨佑明早安，徐明早，智顺早。我看一下，今天好像有一个君轩好像有订货，君轩好像有订货，我看一下，看一下君轩。君轩。安屌跟澎湖透抽，黑牛爸爸早安，蜜蜂早，哎呦，这样就跟我说拜拜，我伤心了，我才上来，他就要跟我说拜拜了，拜拜，红豆拜拜。红裙招开那么晚，是哦，好啦，但是下次开跟你一对一的，这样可以了吧？昂屌帮你留起来哦，如果有昂屌的话，因为军炫也要昂屌，你也要昂屌，是不是？好，那手机怕忘记拿，对不对？一路早，小娟早，家东早，给他们摆一下摊哦。人分享的人哪里去寻找？为什么？啊，不知道了。会去啥？那就你。有点太高了，先来正面好了，来正面，我先摆一下小小的位置，等一下头退。
点点，往下一点，再往下一点，再往上一点，那就可以了。等我一下啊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有什么东西哦。今天有两只陶土，有没有要？请宣长，我们先看一下。陈宣长，今天有两只陶土，这边有两只陶土，对对对对，这两只哦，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价格，这个我不知道价格。然后那边有很大的白带，还有大草虾。大草虾，然后 OK， 这是鲨鱼烟吗？然后有石梗，一个是回梗、回梗、飞卷跟鲨鱼烟，然后还有这个是手卷、立轩。利须尼亚，利须尼亚，然后看一下，哎，明阳怎么了？好什么？明阳，我看一下。手机要给你吗？先放着啊。超黑，超黑，这大尾哦。嘿，这大尾哈。小安表出现了，对。那个君轩跟明雅，你要这种安表吗？神宝宝。啊？哦，新点石斑要吗？有大中小。哎，有安表。我看一下大比较大只的，可是有两个人要哎，一个是俊轩，一个是明阳。这个没人要。那个我等一下再处理嘛，那两个早上，两个人早上就点了啊，点这个啊。你的丑兰娜跟虾卷 ，OK， 我帮你问一下。有啊，虾卷回去载的。还有丑兰娜嘞。丑兰有。哦，啊，虾卷再回去载就对了。有两个都有，你要小只的、哦，你要小只的新点吗？明阳，他说你要讲点心，就跟你说是安全，可是他要这个啊，那个不够放。你要这个小的吗？明阳，你要这一种还是这一种？那两只比安全好吃。你们听我讲话。哪两只啊？这个、哦。是，那个、哦，好，那个等一下处理。那个上岸一斤就收拾了。这两只是什么？那个好像是什么，什么黄金石斑哦，对。明阳，你要不要这个、啊？
头刀，头刀刚有见到头刀，有有头刀。明雅，你要不要这个？这个更贵哦，要不要这个？我先，明阳等我一下哈、哦。军宣长，黄金石斑那个叫黄金石斑哦，那个家东知道哎，家东马上知道，真的假的？对啊。家都很想要那个，那个叫黄金石斑，那个叫黄金石斑，没关系，那个等一下我看一下，等一下要给你哪些哦，董一出招，还有三嘎嘎，对，有三嘎嘎。兔兔子，有两只土托。有两只整只的土托鱼，对，现在在切的是土托鱼。明阳，等一下，那三只大只的那个好像是庆典石斑，他说那个是庆典石斑，不是昂屌，你要吗？明阳有三只，然后军宣你也要，总共有三只比较大只的那个庆典石斑，只有三只而已，还有金线，今天有五只金线鱼，五只金线，还有朋友雷娜，还有朋友雷娜，黄金石斑，还有整盘的小只的庆典石斑。爸爸早安，今天是新点值班哦，那个军宣，等一下我拍给你看哦。那先拿切一下土托鱼啊，我再拍，等到二土托鱼。有竹东有卖，竹东有卖。今天很热哦。土托要一份哦，一份够吗？还有两只，先帮你处理一下，现捞土托一份。好，土托鱼不是旗鱼。那个军宣，军宣跟明雅，那你们看一下、哦、今天的，这个是草虾，然后这个是庆典石斑。这个是新点石斑，然后这边是朋友雷娜跟黄金石斑，然后在这边有金线鱼，金线鱼五只，
还有比较大只的新点石斑三只，四只，四只。那边有一二三四，然后带壳海瓜子，今天有带壳海瓜子。这样子，那明阳跟巨圈你要哪些？我刚才有介绍过，看得清楚吗？两只要一起杀吧。另外一只买整只的。另外一只要买整只的哦。看不要杀太多，不然等下人家说我会杀你。你还会在意这个、哦？对呀、啊，卖的比一般贵。昨天还去我孩子过去帮忙卖。什么东西？我知道啊，你昨天不是八卦山，昨天我休息啊。啊啊啊啊啊！黑大闸、盛明闸，小小红色的那个是新点石斑，可以煮汤啊，它就是石斑，那就是昂雕等级，昂雕等级的新点石斑，我不知道它跟昂雕哪一个比较高级耶。差不多吧，还是更高级一点。这个就是石斑啊，跟安雕也是石斑啊，新点。立梅凿、制冰凿、小华凿。土托整只应该很贵，那个我看一下这样切几份啊，一二三二，一二三四五六，大概三千块，我觉得土托大概三千块。立香枣、苏二枣，三千而已嘛，不止三千哦。贵，什么东西的？土托整只多少？那只哦，啊，那只三千五。三千五，好。三千五，我没讲，一个我没讲。三千五，对，啊？啊？现在几点？现在六点十几分吧。六点二十，六点二十。谁来问？没有，我先讲啊。白带几只哦？白带三把。白带好像跟那个。六点半之前，三千就好。土托鱼六点半之前三千块，整只，剩七分，剩下七分钟，土托鱼整只三千块，六点半之前。白带，看一下。对，自取那个小的新点一半，好，新点半也给一半哦。巨蟹新点先帮你留一半，那个这个先拿一半。好，巨蟹先帮你拿一半。过来一下。哎，老板，老板啊。我心心念念的什么？我心心念念什么？啊？我心心念念什么？我没有心心念那个啊，谁说的？哦，差不多几只哦，我帮你算一下哦，一二。中奖，怎么样？你这个要一份？我啊，还有加抓饼啊，再煮抓饼。有供完吗？没有。做菜刀柜，做菜刀柜的尾部做刀。大概四十几只吧。
大概四十几只，大概四十几只，军宣大概四十几只。好，微不足道，微不足道 ，OK， 等你。一个找600，一个找800。等你老公回来。一个找600，一个找200，啊。白带鱼。白带鱼啊。白带鱼四指吗？有到四指吗？单子你不是？我问一下啊，军宣，帮你问一下有没有澎湖抽？今天有澎湖抽吗？没有吗？哇，军宣今天没有澎湖抽，东东早安。我那里值班几台？